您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来自海南省文山县，我是一个离异的家庭，单身带着我宝贝女儿如意，从9岁半带到今天。我女儿跟我失联几个月了，一直都没有找到。失联了多久了？10个半月了。寻人启事：云如意，女，15岁，上初二，一个挺活泼可爱的小女孩。女儿怎么失踪的，知道吗？我在一个小区里面当一个保安。嗯，我女儿失联那天12点，我下班回家，一回到家里面看到我女儿在床上睡，我就惊慌了。第一时间打电话问她妈妈，她妈妈说不在这。我说那你赶紧打电话问外婆在不在，也不在那边，一直都没有找到。她走失之后，你采用过一些什么样的方式吗？报警，到处都甩海口，都贴寻人启事，都贴满甩海口绳。我每天每刻有时间都打我女儿的电话，都在关机。但是我每个月都保存，把我女儿送话费，我不能把这个号码停的话，我爸马上也会有一天我女儿开机了，她会把我爸好多条信息给我女儿了。据云天泉介绍，女儿如意是一个乖巧懂事的女孩，平时如意出行都会跟父亲随时电话联系。可是2014年7月6日下午2点左右，从不去网吧上网的如意，却跟随中午来家中做客吃饭的陌生男子程守林去到网吧，直到下午5点才与云天群通电话。而从云先生提供的女儿如意失踪前网吧门口的监控画面看，从网吧出来，女儿跟随程守林离去后即不知去向。而画面中的男子程守林却说，云如意从网吧出来后独自乘坐36路车离开，可是36路公交车的视频却出现故障，未能拍摄到如意上车后的相关信息。那么如意乘坐36路车到底去了哪里？仅一次去到云天群家中做客吃饭的陌生男子程守林是否说了真话？问一下，老云，这个圈里面的是你女儿，前面那个男生，我跟这个男生素不相识，是我朋友带他过来我家吃饭。这个小男孩叫做程守林，是他定安老家找到他，他说他谢电话承认带我女儿出去，上网到7点48分左右，我女儿就吵着要回家，那个程守林就送她去搭36公交车，之后那个车还没来到，程守林就离开一边，后面发出什么事情，程守林就说他不知道，说这怪我不好意思，防范意识不够。你这拿的这个一大袋子是什么东西啊？这里面是我和我小孩生活之中他平时所用的一些用品。你能我看看可以吗？能。我给我女儿买的水壶，她经常打开水是学校耗水用的。这个公仔叫做乖乖，她睡觉的跟这个公仔。
零钱盒是谁的？这个零钱盒是爸爸每天都给他的零钱，他都存在这里，全是一块一块的毛票。对，都是每天都给我留的零钱。这个是一个阿婆给他的红包，红包啊，都写的清清楚楚的，100块。这个孩子是一个特别细致的女孩，那红包上的这些字儿啊，还是自己写的，还记着阿少的妈妈给如意的100块钱哟，一个很可爱的女孩啊。如意啊，阿少在哪里啊？妈妈找我，100块钱还不容易。云天泉离婚后，和当时只有10岁的女儿如意，在海口租了一间不到15平米的小房子居住。在这个小小的家中，记录着女儿如意的平常生活，以及父亲对女儿所有的爱。女儿失联后，云天泉将女儿平时喜欢的东西，整齐的摆放，依然如初，期待女儿有天回来，能像平常一样，开心地说：“阿爸，我回来了。”如意失踪后，当地警方立即立案展开调查，而程守林作为如意失踪的重要嫌疑人也被多次讯问，直到录节目时，程守林还矢口否认如意的失踪与他无关。在线索中断的情况下，寻女心切的云天泉不但天天去到女儿经常去的海边，期待如意奇迹般的出现，同时还找到我们栏目组寻找如意。为了帮助云天泉寻找女儿，我们去到海口向警方了解情况，同时我们还在完美告白的官方微博发布了相关信息，引发网友们的强烈关注。那么云天泉能否寻找到失联已久的女儿如意，将会在完美告白的舞台。那接下来请你站到开启告白之门的按键旁边，看看我们是否有线索或者找到了你女儿，好吗？来，老云，接下来我问几个问题，这几个问题或许会比较残酷，我们一定要保有着一颗勇敢和坚强的心去面对任何结果，因为生活还要继续。如果如意今天没能够来到现场，没有找到如意，接下来你会怎么做？接下来我还是通过这个栏目，警方还有很多好心人继续帮我寻找，配合我警方这边继续去找我女儿回来。你觉得如意还活着吗？我敢相信我女儿肯定还活在世上，所以我还有这本线。老云，我接下来这个问题可能会更残酷，如果如意已经不在这个人世上，接下来的生活你怎么办？不想再。我希望你想想这个问题，我们固然要找如意，但是我们必须要面对任何结果，你想想这个问题好吗？我说了，我们这个节目主要的职能有两件事情是我们栏目的宗旨，一个是失去的亲人，一个是困难的人需要帮助，我们都会不遗余力地去寻找。那么结果如何，有没有相关的线索，让我们一起来倒数五个数，5、4、3、2、1，请按键。宝贝啊，你在哪里？
我的女儿，千万你不要伤害我的女儿，我女儿还小啊，求你们千万不要把我女儿伤害啊，把我女儿怕我伤害、啊来，把门关上。来，老云，贤，你跟他什么关系？我跟倩倩是男女朋友关系。男女朋友关系？那你刚才干嘛不牵着她的手过来呢？啥意思啊，你们俩？你知道今天来干嘛吗？我今天来，其实我是不想让小雨还有倩倩，因为我都是因为我。我其实就是想问一句，你到底是喜欢我还是喜欢小雨？哎呦，当一个女生笑着问自己的男友说你喜欢我还是别人的时候，这个笑容里面有多大的干涩，笑得挺可怜的。我虽然平时比较没心没肺的，但是我喜欢一个人也是在很认真很用心的在喜欢一个人，所以我就想知道我和我的朋友你到底喜欢谁。如果你喜欢他，那我愿意退出，我也愿意祝福你吗？对不起，我明白了。对不起什么？你说清楚什么事儿？其实我是先跟小雨认识的，然后每次我约小雨一起出来吃饭，小雨都带着倩倩。有一次吃饭，我们刚点完菜，小雨就说他有事先走了。其实我挺生气的那次，因为我觉得他是喜欢我的，我也喜欢他，他干嘛要这么做？那天晚上我就问倩倩，他是不是喜欢我？然后他说他喜欢我，我说那咱们俩就在一块儿吧。不，你怎么问得出口呢？你又不喜欢人家，干嘛问别人喜欢自己干什么呢？我确实是想知道一下，我如果我跟你好，小雨他会不会做什么表现？他是不是真的喜欢我？我觉得拿一个女生的感情这样去戏弄实在太过分了。关键还是他的好朋友吗？对啊，而且你拿一女孩当备胎已经够可恨了，更可恨的是拿这女孩当试纸。我觉得年轻人就这样游戏感情吗？你不觉得这样很自私很残酷吗？其实他不仅仅是试纸，因为他也说了他也很好，他想享受其人之福啊。所以我要说，天下的父母真要好好把自己的孩子教育好，把自己的孩子教育有情有义，做人要负点责任，知道什么是礼义廉耻。话说的虽然重，但用在你身上一点都不重。今天要是不把这事儿给说重了，你根本不知道你做的这个事儿到底有多难看。我相信他也许也不是有意的，只是我当时我太主动了，他可能不知道怎么去。我理解你这样说话，因为你还爱着他，但你也要分清是非嘛。接下来你自个儿跟他说好吗？来来来来来来，你站这儿来，你站这儿来，你站那儿去。你可以接受，你可以不接受啊。接下来是伯贤的告白时间。
今天咱们要做的就是把一切虚伪和沉默打破，把实话说出来，结果呢该怎样就怎样，做得了朋友就做，做不了朋友就各奔东西。但是记住，尊重别人也尊重自己，可以吧？可以。可以做到吧？不要再憋着了啊，越憋越出大事儿。来，杨宇站那儿，郭贤站这儿。今天要告白的是倩倩，倩倩站中间，记住我说的话啊，坦诚相待。接下来是倩倩的告白时间。小雨，其实真的让我能够有勇气站在这儿的还是因为你，因为我觉得你会把之前的感情你都隐藏起来，你是因为顾及我的感受，所以我总觉得我也有错，明明是你先认识他的，然后我却完全没有注意到你那时候有不开心，有难过，有你的情绪可能不对，我就每天就傻乎乎的回来，还跟你说我今天去哪儿约会了，我今天吃了什么东西，我觉得我那时候特别特别蠢。其实你有什么你真的可以跟我说，你也知道我这人平常出门在外常年别人不说清楚了我就什么都不知道，然后我也不明白别人的言下之意。倩倩，其实是我不好，你跟我说你喜欢他的时候，我是打心里希望你们俩在一起，我只是不知道就是会变成这样子，我就对不起倩倩。我知道，我真的我都知道，我也相信你。我刚来北京的时候，我查路线，等我面试完了已经很晚了，我们两个在路边一起吃的麻辣烫过的生日。过去的那天我们吃得很开心啊。
回来，我们还住在一起好不好？我的勇气。但是小雨，我真的非常在乎你，咱们俩在一块儿吧，做我的女朋友好吗？做我女朋友吧。签上了。签得安心吗？其实我一开始就知道我错了，我今天来也是想诚心的向倩倩道歉的。你们以后怎么面对倩倩？我觉得倩倩应该也不会太在意吧。那是你的理想化，倩倩不会太在意。一开始是你把自己最心爱的谦让给了别人，最后碰那个没心没肺的就欣然接受了不属于自己的爱情。但今天你们俩联合起来要把它要回去，人家还笑着离开，你还说他应该不会太介意吧。即使现在你们手牵在一起了，但是你们俩面临的问题还太多太多。不光是倩倩，倩倩很勇敢，她已经离开了，关键是你们两个人。无论你们俩在一起以后会怎么样，不过目前有一个更重要的事情，就是提醒你们俩，你们两个要共同非常认真地给倩倩一个道歉。我只有四个字，好自为之吧。你得对我负责。其实呢，我觉得你妈妈也在看电视，你要不要跟家里人说两句？妈，我爱你。大不了给你带个女婿回家，大不了给你带个女婿回家。保住了我的脸。但是呢，我想
让涂老师配合一下，不知道涂老师愿不愿意。没有生命危险的吗？啊，一般的情况下肯定是没有生命危险。一般的情况下啊，我明儿个还要录节目啊，没事，我配合一下。OK， 来，来啊，我在这个舞台上第一次配合啊。其实呢，涂老师，我想问你一个问题，就是节目组有没有给你买保险？我自个儿买了，节目组没有买。好，其实呢，涂老师这个动作很快，眼睛一睁一闭，马上就过去。我根本就不敢看。好 ，OK。没懂吧？我觉得真的，我做过这么多节目，涂老师真的很勇敢，连动都没动，这个心理素质得非常强，是吧？但是这个舞台不容易的。对，嗯，我希望哈，下面呢再教一个女孩跳一个双节棍广场舞，来，有没有最炫民族风 ？Music。两个跳广场舞有潜质啊，以后回去经常练，来请回。我觉得这两位女孩太棒了，真的，我觉得真的很厉害。那你喜欢吗？喜欢吗？非常喜欢。我也喜欢你。你刚才弄烟火的时候，我觉得又威猛又浪漫。我喜欢。我觉得也是，我觉得放几十万烟火也没有我耍的漂亮。你觉得呢？你们俩这样聊有意思。你这样让我感觉到有点非常不安的感觉。来，李大哥，看出来了啊，李爸爸最开始上来表演的鸟叔秀完全是抛砖引玉啊。儿子的表演怎样？你在下面看的。我儿子素文，我感到是我的骄傲。我觉得你在刚才的那段表演当中主要关注的不是这个，而是有一个女孩愿意跟他走，你看见了没有？看见了。你满意吗？满意。你愿意吗？是你自己。主持人，这怎么有点像这个相亲节目了？没事儿，我这人情感节目也做。你刚才面对着镜头说：“妈妈，我给你带个。”给人施加压力了，让人一点准备没有啊？你不也老给儿子施加压力吗？这自愿的，问他自己愿不愿意？儿子，那就是我和儿子就不外，我和外人那不根本就是得有个过程。那这样吧，你问一下他，尊重他自己的意愿，他愿不愿跟您儿子走，行吗？叔叔有什么想问的吗？你看人家多主动。喜欢自己送上门的吗？叔叔看你挺漂亮，谢谢。你对于叔叔来讲感到挺满意的。现在你这个白是符合我的要求了。白啊。这个富，不知道啊。富不知道符合不符合。富啊，你能说一下子吗？对，说一下你的这个工作。是一家公司，投资公司的董事长。啊，投资公司的董事长，白富美了。
白富美你都占了。其实呢，我爸爸可能就是不善于表达。但是白富美呢，我觉得在我的理解是白呢，就是心灵洁白。啊，心灵洁白。对，富呢是富有他的精神，精神富有，独特的智慧。美呢，它是他心灵美。啊，我觉得白富美是这个意思。啊，你刚才说的这三点跟他都没关系。对。这是他的想法，刚才我说是我的想法。啊，没事。现在问问你自己。我发现我挺适合叔叔的想法的。对，所以呢？所以叔叔，你愿意带我走吗？我愿意。说真的啊，说真的啊，可愿意交往吗？可以做朋友。你所说的朋友是以男女朋友进行交往吗？请说明确。可以。可以以男女朋友进行交往是吗？先从朋友做起，然后试着深入。好，台下留句话。谢谢你啊。好，这样，没想到啊，没想到无心插柳柳成荫啊，这事儿如果要成了，你得感谢我啊。哎，你刚才上台的这个愿望可能真的要实现了。哦，我们忘记问您儿子的意见了。你什么意见啊？没有关系，如果我们，如果你觉得我不适合，我会把我身边优秀的女孩，单身的女孩介绍给你，圆你父亲的一个梦，也希望能够让你有一段好的恋情和好的。不是，其实你挺适合的啊。是真的吗？真的，我觉得他挺好，因为另外呢，就是挺信任我的，就像雕火柴。对，一般女孩真的做不到，真的。小李，你愿不愿意像李嘉黎所说的一样，也愿意和他以男女朋友的方式进行交往？我当然愿意。好啊，今天成了好事一桩。因为这个事儿太突然了，我生怕这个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觉得我们意气用事，因为爱情是一件慎重的事儿。爱情来了是挡都挡不住的。你觉得这是真的吗？也许是一秒钟的事儿啊，我相信的。我觉得他们应该不是一个世界的人，因为两个人从事的职业也都不一样，所以我觉得可能不太看好。也许是爱情来了就那一秒钟，不过相爱容易相处难，接下来要去认真的相处才有可能开花结果。再郑重地问你一次，你真的对李嘉黎满意吗？愿意跟他就是进一步的交往。欢迎你追求，欢迎你能够再次上完美告白的舞台向我告白。那行，那接下来就用你最真诚的方式对李嘉黎告白，说我们愿意以男女朋友的方式交往，是吧？我们能够在录节目的时候促成一段姻缘，这不挺好的吗？对不对？但关键是一定要拿出你的赤诚。那爸爸，我们就在旁边看着。来，李嘉黎上台吧，来吧。接下来是小李的告白时间。其实我觉得就是在舞台这么很短暂的聊天，我觉得对你很有好感，我觉得你也很优秀，各方面的也很漂亮。我也觉得你的那种精神非常的可贵，做一件事情非常的专注。你喜欢我什么？我喜欢的你的那种对理想、对梦想追求的那份执着。我也希望说的，能通过这个节目能圆了我父亲的梦。另外呢，不是为了圆他们梦而圆梦，其实我也是真心的觉得想找一个女朋友，因为我现在觉得找女朋友比摸彩票还难。就是怎么说呢，找女朋友其实好找，但是找一个真正喜欢的、能结婚的、能在一起同甘共苦的，我觉得这样的真的不是很好找。这个男女感情吧，可能是需要缘分，还需要互相的欣赏。我们可以做很好的朋友，可以做知己，然后在了解的过程中，你会清楚我到底是不是你想要的那种女孩。
吧。